感谢我在世间情送的铃铛啊，谢谢。要加微信吗？七个宝宝或者七千个铃铛啊，谢谢淡世间情。谢谢淡世间情啊，谢谢哥哥。鱼丸哥哥，你的币剩下给谁呀？我能不能默默的问一下，你的币能不能都给我呀？那币能不能够给我呀？好了，我还有两分钟下播了，然后想加微信的赶紧了，三点下播，留着下次给我，是吗？真好。要送给你，希望你每天都有一个好心情。六六的情歌，六六的你，六六的只想和你在一起。六六的情歌，我和你，六六想要的一切，我可以陪你喝一杯啤酒，可以让你做我可爱的女友，可以陪你遨游到宇宙，可以爱你从前的以后啊。六六六六六六赛六六六，感谢，谢谢。六六六六六赛六六六六六六。我跳了，跳啥呀跳？我都下播呀，跳啥？先加不？不能。你要上宝宝是吗？你上吧，你上三个宝宝，剩下的你欠着。你要是今天想加的话，哈，现在三点了，宝宝下播了。公子，你要是现在想加的话，咱们在直播间的宝贝儿关注一下，我下播呀。然后喜欢主播的点点关注啊，然后想加微信的七个宝宝或者七千个铃铛啊，赶紧加，我下播呀。那个公子，你要是加的话，你可以三个宝宝先加上，然后剩下四个宝宝你就先欠着。本姑娘我今天心情好。我看你刷了多少啊？我看榜上有没有你啊？公子，没有你啊？怎么回事啊？你不是刷了吗？我怎么找不见你啊？我先认识你公会的。别人不知道咋玩了，不是我说，你要是加的话，你先三个宝宝，三个宝宝你先加了，剩下四个宝宝你就再说。没刷两个你的榜，我看一下，不是我都看不见你呀，为啥？啊，看见了，八百四算你一千，算你一千，你还得刷九万，算你一千，这个一千怎么算呢？
七千，七千，七千的表比，我下播呀，然后想加微信的七个宝宝或者七千个铃铛。我下播了，想加微信的赶紧了啊！感谢我鱼丸啊，谢谢我鱼丸哥哥，谢谢。你这是干啥呀？你这是。感谢我鱼丸哥哥。疯了。